大家好，这是牛兰。我给他网上买了一副五子棋，本来是给他俩孩买的，他俩玩玩学学，结果俺妈看上了，他今个非得说的挑战挑战俺俩，给俺俩下上一局。这得动动经济，不动经济不伤心。怎么了？谁输谁逃？来放点小歌的我，下播。我输了。孩儿。不中晦气呢，这是不分输赢的一会几块，五块呗。你输了，输了。头牌不逃，二牌没摇，三牌军将，四牌跑不了。你吓我！谁家头牌也剩十牌，不中都跑不了。谁家头牌能逃啊？下吧下吧，这牌赶紧快点下。不杀上。头牌都逃，你快点吧！你看我就逃，来到了不是？你下不下牌？一牌没有，二牌没有，那都没法给你干了。来干点，来干点！我先不给你钱了。我啥不先欠你啥？我现在银行卡压着好，你看。呀！他搁这儿，能吧？你还明白你说的挑战俺俩嘞？你还挑战你弄个啥？头牌不逃，二牌没有。先给你一块，挣你四块，我问你。真赢不了了，你都给俺脱了这钱。我都干不出来。对呀。回来叫我看看。我跟你说了这会儿，你还上路了吗？头疼，你别跟我说。你得吭气着是吧？哦，看出来了啊！就下到这儿，两头堵不住了。哎呦，我可干出来这儿，输赢。咱俩不吵，你也赢不了了。你给我老头出去看看，我能赢。你输了了吗？你我不是不是不是，我反过来拿了。行晦气，不行晦气，行晦气。你刚才还放纵了，你又不行晦气，连你自己了，我就晦气，不叫晦。你输了吧，你出去晦气嘞。行晦气，行晦气，那你下了，那输了吗？啊？输了吗？难输，输，哈哈，输啊！输，嘿嘿，我蛮正老劲这一回，我还输了。你，我不是你输，你先给我笑。厉害了，输，我可自个输了。个儿弄烂了，瞧俩打的这都完了，这人家牛这说，这马是隐藏着的，头开始是这样的。看这输了不？切吧。看这输了不？赌哪头吧？你说你。领的啊，拿过来我的五十，快点。这马买银行卡那一刻，就注定了他是信心满满的，要不然他会叫银行卡拿彩礼。你想想我。我早点听来干，我干两盘我就回去了，能会赢？赢啥赢？跑个老婆干，走。说的人不错，姜还是老的辣呀，还是弄不住俺妈呀。